1号，有网友微博提报，某卫视主持人杜海涛在河南拍戏时与当地学生发生口角，并发展为肢体冲突，杜海涛大打出手。从网络爆出的照片来看，杜海涛神情十分激动。而打架原因传出两个版本，一说杜海涛在拍戏时当地学生要求合影，而杜海涛墨镜被学生碰掉引发口角；另一说法是在合影时杜海涛拒绝摘掉墨镜，学生动手摘下他的墨镜后使杜海涛大为恼火。而两种说法都因一副墨镜，虽然正值春暖花开，天干物燥，海涛哥你是公众人物，碰上这种事儿得压得住火才是呀。优酷娱乐播报，整理报道。马五之夜再度引爆全球，最新 style 即将横空出世，鸟叔韩国首尔演唱会4月13日17:30，优酷音乐独家直播。